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小马视频。今天咱们继续学习 Bootstrap 4啊。今天我给您带来的标题是，咱们大家请看啊，为要素配置颜色。也就是说，今天咱们主要是给网页中元素上色啊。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啊。首先说第一个知识点呢，是 Bootstrap 4的内置颜色。内置颜色我跟您说，其实有两个概念。第一是红绿黄蓝这种 red,Green, 这种 Orange, 这种具体的颜色。在 Bootstrap 中还有另外一种这个颜色的定义，叫做主题颜色。什么意思呢？比如说 Primary, Secondary, Warning, Danger, Success, 这是它的内置颜色。咱们今天呢会讲到。接下来还有一个概念叫做前景色，还有一个叫做背景色。然后呢，今天我讲解的所有的概念呢，大家请参照这个网页啊。我讲解呢仅仅是这个网页其中一部分的知识，具体来说您呢想要深入学习的话，请参照这个网页具体的内容。是英文的，我估计您如果您学 Bootstrap 的话，应该说是对英文应该能读得懂。好，咱们说啊，咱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实战演习。首先说我呢先在这个页面中打印一行代码，欢迎收看小马技术视频。这个呢没有任何的这个样式，没有任何的色彩的搭配。好，接下来我呢又给您这个五行啊，就讲解了一下不同颜色的搭配，咱们一个一个看啊。首先说第二行，我的背景色 BG 嘛，大家请看背景色 BG 这个地方已经写了啊。好，咱们背景色呢设成 primary， 这 primary 是什么意思？是主要的意思吗？什么意思呢？因为咱们在网站中虽然说应用 Bootstrap， 仅仅是应用 Bootstrap 的框架，那么呢还要搭配什么？还要搭配 Bootstrap 的主题文件。那这个主题文件这个颜色是用红的主题，用蓝的主题，用绿的主题，这个呢是美工的工作。那么咱们只要是在这定义我的这个网站主要的主题是什么色就可以了，叫 primary。 咱们主题呢比如说是红色，是蓝色，是绿色，无所谓啊。这个咱们开发网页逻辑的人员呢不用关心，因为什么？这是美工的工作嘛，对不对？好，那咱们只要定义啊，这个网页这个我显示这行的背景色用这个网站的主题颜色就可以了。前景色呢是 text 文本嘛，或者叫做文本色也可以啊。文本色呢用白，这是这个第二行。第三行呢是说我的这行代码，我的这行文字呢背景色用我的主题颜色的辅助颜色，具体什么颜色不知道啊。咱们开发网页逻辑的人员不用关心这个美工的问题吗？没有，不用关心这个美工的工作吗？对不对？那咱们只要定义我这段代码，我这个文字用我的这个主题的主颜色还是这个次要颜色就可以了。具体怎么做那是美工的工作，跟咱没关系啊。好，咱们再往下看啊。第四行，我的这个自然段这个 div 的背景色呢是成功颜色。什么叫成功颜色呀？咱们主题中呢定义了很多的概念嘛，像这个比如说咱们要这个让用户做一个操作，比如说用户登录啊，用户提交，如果成功的话呢给用户要表示一个信息，对不对？那这个信息用什么颜色叫做这个 success。 那么有的朋友可能会问了，这个 primary successSecondary 这都是什么意思呀？没关系啊，我给您说一下啊。这个呢其实是这个 Bootstrap 主题的一些个默认的关键字。那么这关键字都有什么，咱们通过这些关键字和美工进行沟通，那么咱们应该要知道都有什么关键字，同时呢美工也应该知道要有什么关键字。那关键字都有什么呢？好，咱们就看一下这个网页啊。我把它拷贝过来，咱们马上运行一下。好，请看啊，这是 Bootstrap 4.0 最新的帮助文档。大家请看这个 color 的这个 section 地方呢会给咱讲解一下Bootstrap 默认的主题颜色都有什么。看 primary, secondary, success, danger, warning, info, light, dark, muted, 这应该是新加的 4.0, white。那换句话说，咱跟美工沟通呢只要说你给我定这些颜色就够了，这颜色呢写什么我不管，是什么颜色呢我不管，我只要说在我固定的区域我只要写上这个颜色就可以了，是红是蓝，比如说像这个主要颜色是红是蓝我不管啊，因为这个网站设计是这个红色调蓝色调，跟咱们这个开发页面的逻辑的人员是没关系的，对不对？美工工作嘛，所以说呢咱们只要和美工用这些个 keyword
进行沟通就可以了，关键字。好啊，这个呢就是今天我给您讲解的内容。 Bootstrap 给咱提供这些个关键字，这些个主题色具体怎么用，这个呢我呢马上给您建一个文件，咱们实际的运行一下。具体显示什么颜色其实跟咱没关系啊，是美工工作。我呢今天给您演示一下 Bootstrap 默认的主题给咱显示什么颜色啊。好，那咱们马上开始啊。我在这个 Lesson 3下面呢建一个 index 的文件。然后呢我这有一个模板，这个模板呢是上期的模板啊，完全的一样，我呢把它拷贝过来。然后今天的 title， 稍等啊，今天的 title 叫做为要素配置颜色，我改一下啊。好，今天的代码呢是下面这个地方，我也把它拷贝过来。好，咱们把这个网站把这个网页排一下这个格式啊。好，大家请看这个 Visual Studio Code 非常的方便啊，它自动给咱做了一个网页的这个代码的整形。好，咱们马上运行一下，看看这个代码的效果。就这个地方 F5 刷新，大家请看啊，第一行是没有任何的样式，第二行呢背景色是主题色，说明我现在应用的这个 Bootstrap 默认的主题呢是蓝色啊，然后呢这个主题的辅助色是这个灰色，然后呢成功色、报警色、Light 这个亮色都给它定义出来，同时呢这个2、3、4、3行的前景色大家注意看是白色，为什么是白色，这地方我定义了吗，2、3、4行的文本色或者叫做前景色是白色，其他呢是深色，第一个没设呢是它的默认颜色黑色，这是深色啊。这个呢就是 Bootstrap 颜色的定义，也就是说咱们网页开发人员或者说是网页逻辑开发人员在开发过程中呢不用去关心网页具体的美工的工作，咱们只要说定义出网站的主色，然后是辅助色、成功色等等的一些关键字的颜色的话，就能够和美工进行沟通，具体说这个网页该用什么颜色，这是美工工作嘛，对不对啊，这个就是说 Bootstrap 呢把这个网页逻辑开发和网页这个美工设计呢分开，这个请咱们注意一下，应该这个知识点不是很难啊。那么好吧，以上呢就是我给您讲解的所有的内容，今天的代码呢我呢会放到开源中国的服务器上供您下载参照，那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